我想让日本人更多日本人知道中国对日本做了很多的帮助。我希望大家一起加油，一起度过困难。叫我的朋友们，在东京的朋友们，他们帮我修改这个歌词，变成日语的歌词。他们和我说，为什么不去在街头上唱歌呢？给更多日本人听一下吧。所以我做了。紧张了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做了街头唱歌。那时候我在很多人面前站着开始自我介绍的时候，我的嘴唇开始了瑟瑟发抖，特别紧张。但是我在做一件我觉得自豪的事情，慢慢就不紧张了，而且街上的人都鼓励我，让我更加自然的扬唱下去啊！他们都在很安静的听，有些人拍照，有些人拍视频，被内容感动了，大家都很安静的看着我们唱歌。很年轻的男生的群 group， 他们鼓掌，对向我们鼓掌，我听到了他们的声音，就放心了。